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 Ravens Go。今天我们要为大家拆一把被称之为平民神器的，来自 GNG 的 SAM-16。OK， 话不多说，让我们来一起拆一下，看看它里面到底有什么。当当。SAM-16，我们可以看到的是，首先这个是一个产品手册，然后公司介绍，这些都不太重要，我们把它放在一边。我们来看一下真正重要的东西。哇，这是一个 High Cap 弹夹，我们一会儿再聊，也把它放在一边。然后这儿有一根棍儿，我给大家来解释一下啊，这根棍的作用就是当你在清理枪管的时候，你把你的纸巾或者是专业清理枪管的这些棉布放到这里，然后捅进去，这个就可以清理枪管，这个就是这根棍的作用。最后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当当，来自 GNG 的 SAM-16。好，让我们把现在这块清理一下，一会儿来为大家细数一下，我们所有的这些 GNG 的产品。好了，现在摆在桌子上的这两个呢，就是这个产品里边主要的两部分，一把枪，一个弹夹。让我们先来说一下这个弹夹。首先，这个弹夹是金属做的，并不是一般我们看到的很多便宜货是个塑料的呀或者什么。然后另外要说上边的这个塑料。这个塑料的质感真的非常好，一点瑕疵都没有。同时呢，这还是一个 High Cap， 下面有可以上弹的滚轮。然后就来要说一下我们的这个枪。当我刚刚开箱第一次看到这把枪的时候，可能大家体会不到，我真的不敢相信这把枪是来自 GNG 的 SAM-16，因为它的这个设计真的跟以往完全不同，增加了很多的科技感。让我们来一点点细数一下所有的这些名称，包括它的一些特点。消焰器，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消焰器其实会有金属反光，并且它的金属感非常强。但是我要提醒大家一下，塑料的，一摸上去没有金属的那种声音。另外说鱼骨，鱼骨这方面它也采用了现在最先进也是最流行的 Kimo 鱼骨。同时，它的设计也增加了很多这种激进的感觉，非常年轻的元素。上机夹和下机夹也做了新的更新，增加了一些人体工程学的改进。同时，它还是像以前一样，配有了一个可伸缩的美军陆军托。再说上面的铁质瞄准器，它这次换上了一款可拆卸的这样的铁质瞄准器。说到这把枪平民神器的由来呢，其实无非是两点，一个是平民，一个是神器。为什么说它平民呢？是因为它的首先价格非常亲民，它的价格真的是我们能找到就是你能用的枪里面最便宜的一款枪了。它的价格大约在200到230加币之间。另外呢，是它的普及量非常的高，我们几乎能在所有的场地见到这把枪。另外说它神器的地方，虽然它做不到像 VFC、像 Taco Marine 一样的精准、射速高，但是作为这个价位的枪，这款枪所展现的所有的性能，包括它的稳定性，真的是出类拔萃，握感十分的舒服。大家都知道这款枪呢是 GNG SAM-16的第二代，那它和第一代有什么区别呢？它又做了哪些改进？正巧我们手里还有一把VFC SAM-16的第一代枪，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下比较。好了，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在桌面上摆的就是第二代和第一代。我相信不用我说，大家光从屏幕上看就可以看出两个枪的感觉真的是差带。单从外观设计上来讲，大家可以看到第二代设计真的比第一代花了不少心思。让我们也是从头到尾来捋一下，并且来看一下它到底改进了哪些地方。首先枪管，这个并不用多说，因为枪管是可以替换的。当我看到这个部分的时候，它最大的改变就是它将以前的这个不可拆卸的铁质瞄准器换成了我现在的金属瞄准器。这款可拆卸瞄准器的特点就是当你把它折叠下来的时候，你可以在上面任意加
你想要的光学瞄准器，并且不受任何影响。而这款不可拆卸的铁质瞄准器呢，就会前面一直有它的影子存在，所以这也是一个改进的地方。另外，我们到这个鱼骨的地方，鱼骨大家可以看到，老款的 CM16采用的依然是以前的4片皮卡丁尼导轨的这样的一个结构。在 Airsoft 上并没有什么特别的缺点，但是如果放到真枪上的话，4片皮卡丁尼就会大大增加了这款枪的重量。而现在最流行的却是这款 Kimo 的鱼骨。当你想在上面加任何的战术用具的时候，你可以自己加一个长度适中的皮卡丁尼导轨放在上面，这样也就大大减轻了这款枪的重量。然后我们再说到下机夹，我们可以看到新款的枪各个方面都做了非常大的改进，并且呢，在很多小细节，包括它的 logo 以前是喷印，现在是刻印，都让我们感觉质量非常的好。同时呢，我们发现它大大增加了人体工程学的利用。首先在握把这个部位，我们把手放上去体会一下，它增加了一块握把的长度，这样就会使你的虎口握枪的时候感觉非常的舒服。同时在扳机部位，这些角度也有一些细微的变化，这些细微的地方会让你觉得这把枪再也不像 GNG。同时值得一提的是它新改进的枪栓系统。以前的 GNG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枪栓是一个假的枪栓，我拉它完全是没有用的。那这个新款 GNG 呢，当我拉动这个枪栓的时候，它同时也会把防尘罩打开。这样一些细微的设计，让人感觉和以前的 GNG 截然不同。现在来总结一下整款枪给我带来的一种感觉。首先还是像刚才说的，真的感觉不是同样一款产品，做了很大的改进。其次，里面的内件要跟大家说一下，和之前的产品是完全一样的。威尔波箱它的性能我们之后也会测试，看看它和以前到底有没有性能上的改进。但是我从官方的数据上来看呢，因为里边内件是完全相同，包括枪管的等等品控和质量，都是一如既往的稳定，只能说稳定，不能说特别的好。但是还是像刚才说的，对于这个价位来说，这款枪真的是非常的出色。如果当初的你不买 CM16这款枪的话，可能你的原因是你即使可以接受它内件的稳定性这些优点，但是你实在接受不了它外观这种平庸，包括全身塑料给你这种非常廉价的这种感觉。那么现在这款 CM16 第2代可能是你一个很好的选择。好了，这就是今天我们对这款 CM16 R2 的拆箱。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视频的话，欢迎大家留言、评论、加转发，并参与更多的互动。这里是 Ravens， 我们下期再见。